今天咱们来聊一聊关于单光子雪崩二极管的晶圆级特性分析和监测平台的开发，以及它在这个三维光子数字转换器技术里面的一些测试的应用。哇，听起来好硬核啊，这个话题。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直接开始聊一聊这个到底是个什么东西，有什么用。好，那咱们就来第一个问题啊，就是为什么要做一个专门的测试平台来测试单光子雪崩二极管在裸片和晶圆级别的时候？因为在开发单光子雪崩二极管技术的时候，对它进行特性分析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因为你要调试你的工艺，你要优化你的工艺，以及你要监测你的工艺。特别是当你要把它和 CMOS 的读出电路做三维集成的时候，你需要在不依赖于最终的 CMOS 电路的情况下，就能够验证你的这个单光子雪崩二极管的工艺到底对不对，所以你需要有一个测试平台。听起来确实是一个不可或缺的步骤啊。对，所以我们这个平台呢，就是通过一个标准的 CMOS 工艺去制作一个专用的集成电路，然后它可以配置成很多种形式，从裸片级别的测试的印刷电路板到晶圆级别的测试的有源探针卡，可以直接去提取你这个单光子雪崩二极管在盖格模式下的关键的参数，比如说暗噪声、光子探测效率，还有时间分辨率，甚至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晶圆级别的按计数率的 mapping 去帮你在研发阶段就可以优化你的工艺。为什么在三维光子数字转换器的技术开发当中需要一个专门的测试平台来测试单光子雪崩二极管在盖格模式下的特性呢？因为单光子雪崩二极管它是工作在盖格模式下，就是它是被反向偏置到基传电压以上的，所以它能够对单个光子进行响应。但是它的这个特性呢，像按计数率啊、光子探测效率啊，是和它的结的设计和电场的分布非常相关的，所以你要去优化它，针对不同的应用，你要去优化它是非常依赖于测试的。听起来确实是一个非常精密的、需要很精准控制的一个东西啊。对，特别是因为现在有一个趋势，就是要把 SPAD Array 和 CMOS 的读出电路做三维的集成，所以这个时候你就需要在开发的过程当中去测试你的这个 SPAD 的原型。但是传统的这种 wafer level 的测试方法，比如说 IVT 的测试，它没有办法给你提供这些盖格模式下的关键的参数，所以我们就需要开发一个专门的测试平台。然后我们这个测试平台呢，是基于一个标准的 CMOS 工艺的读出集成电路，配合不同的测试结构，可以实现从裸片到晶圆级别的测试。为什么这个单光子雪崩二极管的测试平台的设计需要满足这么多复杂的要求呢？因为我们这个测试平台，它是要能够支持不同阶段的单光子雪崩二极管技术的开发，从二维的原型到三维的集成的器件，所以它需要能够在裸片和晶圆级别都能够进行测试。所以每个阶段的测试需求都不一样。对，比如说我们在最早的二维的 SPAD 的研发的时候，我们是通过一个 PCB 板，然后把我们的芯片 wire bond 上去进行测试的。那到了三维的 SPAD 原型的时候，我们就需要开发专门的有源探针卡去做 wafer level 的测试。那最终我们的这个三维的 PDC 的器件其实是可以通过我们的这个探针卡直接去测试它的数字输出的，所以它是一个全流程的一个验证的工具。为什么这个专用的读出集成电路在单光子雪崩二极管的测试平台里面是一个核心的部分呢？因为这个 ROIC 它是用于一个标准的 CMOS 工艺做的，然后它里面集成了很多的 quenching circuit， 就是淬灭电路，它可以让你的 SPAD 工作在盖格模式下。它的这个一半的 channel 是接 SPAD 的阳极的，一半的 channel 是接 SPAD 的阴极的，通过 wire bond 或者是 probe 的方式把它们连接起来。所以它是一个为了测试的便利性和精准性特意设计的一个专用的电路。对，然后它的这个前端的电路是特别优化过的，针对 SPAD 的特性，比如说它的这个寄生电容的影响，它的这个 recharge 的时间都是可以调整的，包括它里面的一些比较器啊、monostable circuit 都是可以调整的，所以它可以适应不同的 SPAD 的设计的需求。最终它会输出一个数字的脉冲，你可以通过这个数字脉冲去分析你的 SPAD 的性能。为什么单光子雪崩二极管在工艺开发的不同阶段需要有这么精心设计的测试方案呢？因为我们在早期开发二维的 SPAD 的时候，我们是需要，因为那个时候你要同时开发你的像素的结构和你的三维集成的工艺，
所以我们是通过一个7 mask 的工艺，然后把它的 anode 和 cathode 都引到了 wafer 的同一侧，所以我们可以在这个阶段就去验证我的这个 SPAD 到底有没有做对。所以我们的测试结构也是从最基本的 single SPAD 到 array 都有，通过 die-double 的测试去验证它的特性。所以每个阶段的测试都是为了验证不同的东西。对。那到了我们的 3D PDC 的开发的时候，我们就有一个更复杂的流程，因为我们要把 SPAD array 和 CMOS 的读出电路做键合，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在中间阶段去加入一些 mockup 的测试。比如说我们会做一些机械的 mockup 去验证我的这个 3D 集成的流程，然后我们也会有专门的 3D SPAD 的工艺，它其实就是把 cathode 引到了背面。这个时候我们的测试结构也会变得更复杂，比如说会有一些 daisy chain 的结构去测试我的这个 3D 连接到底好不好，包括不同的 layout variation 的 SPAD 去找到我的最优的设计。为什么单光子雪崩二极管需要有专门的方法来进行 die level 和 wafer level 的测试呢？因为你在做 die level 测试的时候，你是要把你的 DUT 和 ROIC 进行 wire bond， 然后它是通过2层的 PCB 板把它连接到外面的测试设备的，所以它是一个比较适合做一些高精度的测量的。比如说你要测 photon detection efficiency 或者是 single photon timing resolution， 包括你要在低温下测试都是可以的。但是它的坏处就是它很浪费，就是你一个 ROIC 和 PCB head 只能测一个带，所以它的成本比较高，效率比较低。所以听起来就是这个方案它的优势和劣势都很明显。对，所以我们的 wafer level 的测试就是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就是它的 throughput 比较低的这个问题。所以我们是通过一个 active probe card，然后直接去接触我 wafer 上的 SPAD， 这个时候我们也是用 ROIC 去读，但是我们可以同时读很多个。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做一些比如说 dark count rate 的 mapping， 去快速的评估我整个 wafer 的均匀性。所以它是一个在研发阶段和生产阶段都非常有用的一个工具。为什么在这个 readout integrated circuit 做 electrical characterization 的时候需要这么多细致的测试呢？因为我们在验证这个 ROIC 的时候，我们是需要把它 wire bond 到一个2D 的 SPAD 样品上，然后我们通过它专门的一些输入输出的 pads 去连接到外面的测试设备。我们会用一个 fast pulse generator 去输入不同的信号，用 oscilloscope 去看它的输出的信号，所以我们可以验证它的这个功能是否正常。听起来是一个非常精准的验证过程啊。对，然后我们这个 ROIC 它的这个 quenching circuit 的 TO 和 TRH 都是可以编程的，就是从10个 nanosecond 到1000个 nanosecond 都是可以调的，所以它的这个最大的 count rate 可以达到50 megapiece。我们还可以通过测量它的这个 discrimination S-curve 的 derivative 去评估它的这个 comparator 的 noise performance。 对，所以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参数，去确保你的这个 ROIC 是可以正常工作的。 OK 了，那今天咱们就是聊了这么多关于这个单光子雪崩二极管的测试平台的开发，从为什么需要它，到它是怎么设计的，到它的一些测试的应用啊，反正就是听起来确实是一个非常精密的、非常有挑战性的一个领域啊。行吧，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收听，咱们下期再见，拜拜。